其篇五，苏秦说齐闵王上。苏秦游说齐闵王说，臣听说率先挑起战争的人必然后患无穷，而不顾招人记恨带头缔结盟约的人攻打他国，最终要陷于孤立境地。如果后发之人就能有所凭借，顺应时势即可远离仇怨，因此圣贤做事无不借势而为，顺天而动，借助形势有利于展开步骤，倚重天时则是成功的关键。因此不懂得借势顺天之理，能成就大事的机会实在是微乎其微。譬如说，即使有干将墨邪一类的宝剑，如果不施以人力则不能破损毫发，而再坚硬的剑师如果不能借助弓弩，也不能杀伤远处的敌人。剑并不是不锐利，剑并不是钝而无力，那么是什么缘故呢？只是由于少了借力之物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过去赵人袭魏，车不停歇，人不喘息，一下子就包围了魏国都城，在钢平筑土城加以控制。当时魏都八个城门皆被堵塞，两个城门被摧毁，亡国之祸迫在眉睫。魏国国君在形势紧急、剑不容发的情况下，光着脚丫逃奔魏国求援，魏武侯亲自披甲带剑，为魏国出头，向赵国挑战。邯郸大乱，黄河与太行山之间也不可收拾。魏国趁机重整旗鼓，北向攻赵，夺取了钢平，攻下了赵邑中牟的外城。魏国并非比赵国强大，只是有了魏国的支持。假如把魏比作剑，魏就好比激怒弓弦，从而借助魏国而占有河东之地。这时赵国非常恐惧，楚国就救赵而讨伐魏国，双方在周西这个地方大打一仗。楚国穿越魏都大梁城门，驻军临中而饮马黄河，赵人得到楚国的援助，也去攻打魏国河北一地，纵火焚烧吉沟而夺取皇城，毁钢平，破中牟，陷皇城，焚吉沟。这并非是赵国魏国的本意，然而当初他们都那么卖劲的大干，而最后的结果却是这样的。这就是因为魏国和赵国善于利用时机，明白攻战决胜需依时借势。如今执国施政却不是这样，自己军队弱小却喜欢挑逗强敌，国家疲惫偏要触犯众怒，败局已定却依然要一意孤行，没有相当实力却不能屈制以居下位，自己地狭人少却以大国抗衡为敌，事情失败却不改伪诈之心，犯下六种错误还妄图建立霸业，其实离霸业是越来越远了。臣听说善于治理国家的君主应该顺应民心，切实估计自己的兵力，然后才能连结诸侯，实现自己的抱负。所以缔约时不以自己为主承担怨怒，作战时不替他人去抵抗强敌，这样就能保全自己的兵力以控制全局，而且可以实现拓展疆土的愿望。以前齐王连接韩魏两国讨伐秦楚作战并非特别卖力，分得土地又不比韩魏多，可是天下唯独将战争归咎于齐，为什么呢？是因为齐国率先倡导讨伐秦楚，触犯众怒。再说那时天下正烽烟四起，齐燕争斗，又有赵国图谋中山，秦楚与韩魏不断交锋，而宋越专事攻伐，这十个国家勾心斗角，相互竞争，然而天下只埋怨齐国，这又是什么道理呢？因为在缔约时齐国喜欢站在领袖的位置，两军相交时喜欢攻打强敌的缘故。再说强国招致祸患，往往是因为一心想凌驾在他国之上，而弱国遭受灾殃，往往是由于
他想图谋别的国家来夺取好处，所以强国陷入危险，小国也要覆灭。为大国考虑，不如后发制人，派大兵来讨伐那些不讲道义的国家。后发制人能有所倚仗，盟国众多，兵力强大，能够形成人多势众的军队来对付疲弊衰弱军队的有利局面，战争必能取得胜利。做事情合乎公道，就能取得利益。强国凭借这些来做事情，名声不必去争就能得到，霸业也能随之成就。至于小国，最好的策略莫过于谨慎小事，不轻信诸侯，小心谨慎，四邻之国就没有借口寻仇犯境，不轻信就不会被诸侯出卖，成为利益的牺牲品。在外不被出卖，在内没有争斗，就可远离祸患，有利于国内实力的积蓄和增长。小国若能如此，那么不用祈祷就能享福，无需借贷自能满足。所以说，实施仁政可以称王，建树信义可以称霸，而穷兵黩武只会招致灭亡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过去吴王夫差倚仗国大兵强，率领诸侯四方征战，攻击楚国，占据越国，并对诸侯们发号施令，俨然君临天下，最后却落得个身死国亡的下场，为天下所耻笑。为什么有这样的后果呢？原因在于夫差平时总想成为天下之主，倚仗国力强盛，率先挑起战争。以前来莒两国喜欢施用阴谋，而陈蔡两国则专行诈术，结果莒国因依仗越国而灭亡了，蔡国因依仗晋国而灭亡了。这些都是在内使用诈术，在外轻信诸侯招来的横祸。由此看来，国家无论强弱大小都有各自的祸患，前车之鉴在历史上都有印证。其篇五，苏秦睡齐闵王中。常言道，千里马一旦衰老，跑不过劣马，孟奔一旦力乏，打不过女子。劣马女子的筋骨劲力远远比不上千里马和勇士孟奔，但为何会出现这样的结果呢？都是因为后发制人，我方就有所凭借。如今天下诸侯相互借重而相互牵制，并且对峙的时日还很长，如果哪个国家能够按兵不动，后发制人，同时善于转嫁仇怨，隐去用兵的真实意图，假正义之名以伐无道，那么兼并诸侯取得天下便能指日可待。掌握诸侯的国情，明了天下的地理形势，不结盟，不互相扣留人质，关系会更牢固，不急躁冒进，事情会进展得更为顺利。一起共事能坚守承诺，一起受害而不相互埋怨，彼此都强大了就越发亲近。如何能做到这样呢？在形势令他们忧患相同，利害一致，有什么事实可以佐证呢？早先齐燕两国在横渠交战，燕兵败北，十万兵众披马无归，胡人趁势袭击燕国楼烦等地，掳掠牛马。那胡人与齐国非亲非故，又没有订立什么盟约，却竭力配合齐国，什么原因呢？就是因为他们忧患相同，利害相关啊。由此可见，联合形势相同的国家就可以最大程度地获取利益，后发制人可使诸侯归附并加以抑制。所以英明的君主和有远见卓识的相国，如果致力于霸业，就不要把使用武力摆在首位，战争既损耗国力又扰乱百姓，国家的实力遭到损耗，便再也无力号令诸侯。战争对国家的损耗是显而易见的，世人听说将有战事，就捐献财产来充当军用物资，而商人就运送酒肉粮食来犒劳战士，
长官让人折下车辕当柴烧，杀牛设宴款待军士，其实这些都是坑害百姓、危害国家的做法。国人祈祷，君王社稷，大城小县都设有神庙，凡有市场的城邑都要停业为战争服役，其实这是损耗国家的做法。决战的沙场尸横满地，哀鸿遍野，人们携着受伤的战士，表面上看来将士立功，国家取得了战争的胜利，但实际上损耗大量的资财，国人摧残的痛哭，足以令国军忧心如焚。阵亡将士的家属为安葬父兄而倾尽家财，负伤的将士也将耗尽积蓄来治疗战争中受的伤。那些侥幸全身而回的军人，在家中大摆宴席以示庆贺，花费也很多。所以战争使人民耗费的钱财，十年耕种所得的收获也难以抵偿。军队出战，矛戟弓弩车马刀尸损失大半，再加上被人盗窃藏匿所造成的损失，也是十年耕种无法抵偿的。国家负担这两笔费用已是精疲力竭，哪里还有对诸侯施以号令呢？攻城拔地的时候，百姓作为后方支援，替士兵缝补破烂的战衣，运输攻城的器械，处理家中的杂事，挖掘地道为徭役所累。将士顾不得士兵劳累，日夜督战，数月能攻下城池就算很快了。将士疲惫，连下三城，相信再没有余力战胜敌人。所以说，明君贤相图谋天下，并不把使用武力放在第一位，这在历史上是有先例的。过去智伯攻灭范氏、中行氏，接着又挥兵西向围攻晋阳，吞并两国，杀了国军，又逼得赵襄子走投无路，军威可以说盛极一时。然而后来智伯却落了个身死国亡的下场，为天下人所耻笑。这是什么缘故呢？是因为智伯挑起祸端，威胁到韩魏两国君主的缘故。过去中山国调动全国的军队来迎击燕赵两国的军队，在南方的长子大败赵国的军队，在国境内大败燕国的军队，并杀掉领兵的大将。中山国只是个千乘小国，与两个万乘大国同时为敌，连续取得两次决定性的胜利，成为用兵的典范。然而这样的善战之国，终究免不了灭亡的命运，导致国君逃往齐国做了臣子。原因是什么呢？是因为他不考虑战争的祸患，连接不断地发动战争。由此看来，战争的弊端在史书的记载上是很多的。齐篇五，苏秦说齐闵王下。如今称得上善于用兵的人，屡战屡胜，攻则取，守则固，天下人给予了高度赞颂，而举国上下莫不以之若长城。其实这并非是国家的好事。臣听说战争取得大捷，士卒伤亡惨重，百姓因防务而疲惫不堪，城郭也会摧毁得面目全非，兵死于战，民疲于内，城郭破败，国君是不会高兴的。以剑拔为玉，他并没有与人结怨，可是人人都会以强弓硬弩对待他，射中的就高兴，没有射中的则会满面羞愧。无论老少尊卑，皆以一射为快。原因何在？是人们厌恶让人看出自己不会射箭。现在有的国家屡战屡败，不可攻拔，这不仅仅是世人与难，同时还妨害到别国的利益，别国的敌视情绪也就更重了。像这样既劳累百姓，损耗国家，又成为众矢之的的事，圣明的国君是不会干的，有远见卓识的明君贤相也不会妄动刀兵，以至于损兵折将，大伤元气。明君贤相总是力求不时攻伐而臣服诸侯，以谦恭辞让获得更多的财货土地，
因为明军之于战事，不动刀兵就能战胜敌国，不用武力就可掠夺到土地，别人尚未察觉，而王业就可完成。明军之处事不费财力，而以长期的策划取得永久的利益。所以可以这样说，后发之人可令诸侯归附并加以驱使。据臣所知，战争之道不在于士兵的多少，即使有百万敌兵，也能败于朝堂之上，帷幄之中。即使遭遇阖闾、吴起那样的将帅，也能通过室内的策划将其擒获。虽然有千丈深的城池，也可以在酒席之间摧毁它；虽然有百尺高的战车，也可以在坐卧之时摧折它。所以丝竹之声在朝堂不绝一耳，合着幽灵和诸乳欢笑歌舞之时，国土已经扩张，诸侯已经前来臣服。这样的君王，号令与天地相等不算高贵，政权控制海内也不算巨大。因此善于开创基业的君王，在于能使诸侯劳顿而自己闲逸，使天下大乱而本国安宁。安逸于大治在我方，而劳顿于混乱在他国，这就是王霸之道。积蓄国力以待来敌，以消兵祸，那么他的国家没有割业之忧。有什么事实做佐证呢？过去魏惠王拥有领土上千里，甲士36万，依仗自己实力强大，攻取邯郸，西围定阳，又邀集12家诸侯朝拜周天子，为图谋秦国做种种准备。秦孝公闻报，忧心忡忡，寝食难安，食不甘味，动员全国修缮战守的器具，境内严加防守，同时招募死士，任命将领以待来敌。魏鞅向秦孝公献计说，魏王有匡扶周室之功，号令得以施行天下，既能邀集12家诸侯朝见天子，从者甚众，以区区一个秦国，恐怕还不能与之争锋竞胜。大王可否以臣为使去见魏王？臣有把握挫败魏国。秦王答应了他的请求，魏鞅往见惠王，大加称颂。我听说大王劳苦功高而能号令天下，可如今大王率领的12家诸侯，不是宋、魏，就是邹、鲁、陈、蔡。大王固然可以随意加以驱使，然而就凭这些力量，还不足以称王天下。大王不如向北联络燕人，东伐齐国，赵国自会服从，再联合西方的秦国，南伐楚国，韩国自会望风而服。大王有讨伐齐楚的心愿，且行事合于道义，实行王业的日子便不远了。大王自可顺从天下之志，加天子一官，再图齐楚。惠王听了十分高兴，便依天子体制大建宫室，制作单衣和9师7星之旗。对惠王的妄自尊大、越礼不轨，齐楚两国君主大为激愤，而各路诸侯也都投到齐国伐楚的旗帜下面。齐人伐魏，杀掉了魏太子申，歼师10万。惠王震恐，急忙下令收兵，又向东臣服与齐。诸侯们这才停止武力制裁。在那个时候，秦孝公趁机取得了魏国的河西地区，而且对惠王毫无感激之情。所以魏鞅当初与孝公商议对策的时候，谋约于坐席之上，策划于酒席之间，定计于高堂之上，而魏国大将彭娟已为其所擒，刀兵不动以收西河以外的地方。这就是臣所讲的败敌于厅堂之上，擒获敌将于帷幄之中，在酒宴上攻下敌城，在枕席上折断敌人兵车。